赖清德连续第二年呢，想参加公共传播基金会的七宝车公开后，用流量的海陆空开发同乡亲拜年。另外，台北市长蒋万安呢，捐款系电价开发，被同台北市咖啡会周围持续圈，有神奇的互动加添过年的欢喜气氛。副总统赖清德脚步轻快，轻松一台，爱显贵当年的强势产业。讲下好生意，事业总统府，又请赖清德向下家乡亲拜早年。福本千仓，土大厚润，祝福全国乡亲风土泰展，新年快乐。快乐乡下话，讲啊，俺不丢，丢一百就好呗。也嘛系赖清德第二年用全行业拜年。用行通展现政府推动行业的决心，各位业务的用合法扮演的政策人物很有意。大家好，我是蒋万安，祝福大家新的一年事事万安。特别是总蒋万安在特别是合肥会的员工评论下，台上讲合法，韩国跟特别是合肥会主委齐思群搞滚石游戏。这样怎么念？一圈 four 不对，三叫做 one 的。将翻案文拉唔好，其实全讲嘅暗号那嘅花，素英吹作嘅那多个听，公安叫念落去跟客家用情讲，年年 wonderful， 年年平安过，新年快乐。客家新闻，陈玉新台北报道。